一号，国军最主义官兵辅导委员会终章荣誉国民之家，启奏文书。本家特奉国军退主义官兵辅导委员会主任委员冯世宽上将军之命，庄严农民修行道场，启造新农民祠，奉祀历年亡故农民忠灵之牌位，并恭请供奉地藏王菩萨神尊，护佑农民终灵往生极乐世界，离苦得乐。国军最主义官兵辅导委员会终章荣誉国民之家家主任王震，率全体职员工著名行动顶泰星祖父发功，千倍清香登烛明茶，吴国高秉财帛之仪，焚香进献。顺利，愿平安，周期圆满。再次感谢天上圣母妈祖娘娘圣尊，保佑中庄荣誉国民之家全体员工，祝您身体健康，平安如意，拜拜拜。好，后面各殿的神尊，祝贺参拜。后面各殿神尊。